丽的牡丹，清新的荷花，憨态的小鸭，优雅的白鹭。您也想画出如此生动的作品吗？那就请您跟刘存慧老师学画写意花鸟画吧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蟹的画法。刘存慧，国家一级美术师，北京市特级教师、教授，现为中国民族画院副院长、北京诗白艺术研究会会长、北京美术家协会理事、北京朝阳区美术家协会副主席、中国书画研究会理事。师从娄师白先生，擅长写意花鸟画及山水画，尤以画风雨为佳。画螃蟹，大家应该是非常见的很多的一种表现形式，比如说写意的，比如说勾线加墨骨的。下面大家跟我拿起一支中号笔，吸水，用这个笔调点浓墨，在调色盘上画出色阶，把笔调扁。我们先讲结构。作为画蟹来说，蟹分几大部分。首先最重要的一点，大家知道蟹有它的头胸甲，头胸甲就指的是咱们俗说的壳，这个螃蟹壳、蟹壳。它在行笔上有一种是两笔画出来的，我老师再吸点水啊，再沾点墨。还有一种是三笔画出来的，一笔笔不离开，两笔、三笔。无论是两笔还是三笔的，都是为了表现它的形。这个形是趋向于圆，但不是绝对的圆。大家知道，我们分河蟹、海蟹，在分它的种类的时候，首先区别的就是它这壳的形状。我们现在表现的是河蟹的一种圆的形状。现在大家继续看，作为头胸甲我们画完了，下面就要说蟹怎么走啊？我一说大家都清楚，说蟹横着走。好，横着走有几条腿啊？大家说有8条腿。严格的说，它作为是10条，也就是说5对。蟹前边的这个我们叫做蟹螯，它也作为一个足，我们来确定的。这个蟹螯上边有个小夹子，大家都知道啊，它可以灵活的夹一些食物，而且能够动，特别是在行走的时候，这蟹螯还翘起来。这蟹螯需要画的时候，大家要注意的就是两个不要在对称位置，让它变化一下位置，就作为艺术加工来说就好看，好看。另外呢，除了这个以外，我们就要说它后边的4对。4对我们叫做频足，也叫做胸足，它分别长在2侧。分这个腿有关节可以曲折啊，那么这腿的关节呢，我们从后往前画1笔，继续往前画2笔，继续往前画3笔，再画1笔4笔。注意，这4笔之间的墨色出现了深浅，所以这时候老师要求你在画完蟹螯、头胸甲以后，要调整一下笔，否则就会出现墨这4条某一侧的腿，这个足，它会出现浓淡墨的变化效果当中的一些不符合规律的，比如浓的浓、淡的淡、深的深、浅的浅，或者湿的湿、干的干，应该让它有一个过渡，自然过渡。所以我主张大家画这8条腿的时候，一定要做一个重新调整墨。你比如说现在开始，我吸点水，把笔调成扁状，我拿这个来做实验，我们就可以使它的墨色，如果说4条腿也好，8条腿也好，
它这墨色不会出现明显的浓淡差异，觉得比较匀，这是需要注意的一点。然后我们就接着说，所以这个蟹，特别是要想画出几只蟹的时候，这时候你要注意我们所说的这个头胸甲，就这硬壳不能一样，两只也不能一样，中间能不能留点变化呢？大家再跟着我看，想留变化，墨就必然要出现一个虚笔，就这个笔就是变化，不一定非得堵上，有的时候可以拿笔一带，堵成这样也蛮好嘛。它还有一个高光点呢，因为这壳是硬的，它受光以后，它肯定有一种反光现象，也可能是高光点。这样你这个空白如果有和没有的相加，就是一个很好的墨色组合。为了这个，我们就可以进一步的探讨能不能出现虚笔。你看，还可以有虚笔，虚笔都可以。你看这个飞白又在这个位置和它的边缘位置，愿意加加，不愿意加轮廓，就这样虚笔。看来这个行笔在这个头胸甲这个硬壳上，一入手，大家墨就要让它感觉浓重。为什么？因为马上就要画到两个凹，这两个凹的时候墨还要浓。你看我又蘸了一次，又蘸了一次浓。为什么说它要浓呢？因为这两个凹长了很多绒毛，特别是雄蟹，绒毛很多。这绒毛多，正好阴出去的这个墨能够表现这个绒毛的这种质感。因此，你浓墨画出去以后，它就往往容易显得有力度。作为墨来说，干湿变化强烈，它就好看。讲完这个，我们就开始说蟹的造型。造型就是动态啊。下面老师就带着大家画一个完整的啊。我先用这笔吸点水，然后蘸点浓墨，边讲边画。我们把它作为一个造型的一部分，然后蟹螯点上啊，点好，然后调笔，要画我们所说的胸足了，是吧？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注意，有什么规律没有？有，就是这个动态，除了伸展动态以外，特别要注意这8条腿，我们叫俗语叫腿，它的位置角度和你要已经画好的这个身体要形成这样一个弧形角度，向上。我画一个勾线的，我拿一支小笔，大家看看，这个很重要啊。因为它是牵扯一个结构，我现在画一个勾线的，大家看，它的硬壳画完了，这有蟹螯，画好了啊，我再蘸点墨，画好。你这8条腿如果这样画，这就是死蟹了。我们讲话滴了当啷的，没有力度了，所以这几条腿不能向下画。应该形成一个相反的角度，这几条腿应该向上画，向上画，注意，它才有力度，它才在运动行走。大家看，它才在走，老有要行走的意识，向前、向侧再走的意识啊。画完这8只胸足以后，顺势用这个笔调点墨，就画它前边有尖端比较坚硬的硬甲一带。这个有几种画法，有一种画法就是直接画，有一种画法就是现在像我一样2次点。2次点的这个容易点出它的浓淡啊。说到这儿以后呢，这只蟹画到这儿，前面就必须得有眼睛，这2个眼睛叫复眼，它是有点像一个小饼一样，它可以动，因此这个眼睛是用重墨画的，1个、2个，啊。最后尾部，它这个尾部呢，这个壳
在某些角度上，它是不能完全盖住它的身体的，因为它有个厚度，啊，它有尾部。这个尾部有的时候我们能看到某一条线或者某一个侧面的位置，只要能看到一个缝的时候，我们就为了层次关系，我们就可以单勾一条线，这样它仿佛它就有立体感。你一看它就厚了，有个立体感，要不然它是平的，啊，这就是大家看我把这个简单的结构画了一下。下面我画一组2只以上的动态变化。讲动态变化，同时肯定是墨的变化，不能不谈墨的浓淡了。这时候你还可以预备出一支笔来，我再拿出一支中号笔放在旁边吸水啊，我做一个淡的啊，然后我就调整浓墨，画2支，先在右下方选择一个位置画重的，看这笔是不是调整好了啊？看一看，注意把笔摁下去，转一下笔，往上一带，再画一笔，哎，出现现有这个状态，一带，不管它了啊，这是2笔的。然后接着调墨，因为已经画上了，小2笔，你看这么一带啊，然后又调笔，可浓可淡，要调笔啊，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啊，4个，好。浓墨的，其实现在你能看得出来，由于这纸的痕迹和墨的痕迹，它有一个墨的轮廓在里边。然后把笔调整一下，继续画。两边的这个足角度要不一样。当这个蟹要向这边走的时候，这个足要伸出去，一个一个做，这是这样的，伸出去。第2个。错位，你看第3个一个错了一个，第4个，这就伸出去了。伸出去以后，它向这边走，往前一刀，往后一拉，这个腿才能伸展开往前推。它这样是互相借力的。吸点水，大家看看，这个要伸出去，这个一定是合着呢。此时此刻的这一瞬间，它是合着的，啊，这俩这儿不同。这个蟹一看就是要往右上方这个方向走，然后调整一下笔。画线条，这个可先画可后画啊，甚至这时候带出笔了都可以先把这儿画出来，都不要紧。借墨来行笔，墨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。然后我们单点它这个前面这个尖端的硬甲，好，最后调点浓墨，画它的眼睛，就一点，写一会儿嘛。好，一只蟹的结构完了，马上就是那只蛋子。啊，淡的我就是再吸点水，好，笔腹，吸完水以后调淡的画，2个姿势要不一样，或者就是向这个方向，或者就是向这个方向。总而言之，不许是一个方向，2个还可以摞起来。那我就画一个淡的，我这个方向嘛，你看跟那不太一样，有点变化，这壳也有点变化。好，点上，2个，注意。这个墨由于偏淡一点，你又看出它这个墨的痕迹来了，很清楚，啊，层次感很强。又吸水，调墨，必须调笔在这个位置啊，这样你避免你头一次画开始画出问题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你看，哎，正好是浓淡墨相接，到这个位置，然后接着调一调。这两边姿态不能一样了，所以这个姿态展开，跟那整相反啊。这个就把它藏起来，你看就这么一藏，就不用画了，因为它淡墨已经在里边了啊。像浓墨这个地方重的，你应该不要把它忽略了。然后把这个熬化了，这时候顺势，如果是重墨，您就把眼睛点上就完了。后边一带，然后还是重墨，心里明白，就接着画，都不用调笔。好，2只，一浓一淡。这个蟹呀，在有的作者画的时候，
不一定都画由上向下俯视，有的时候还画它动起来的，因为这蟹攀爬一个东西很快，是吧？速度非常快，有时候你都捕捉不着它。这时候我们有在侧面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就看到了它的前部分，它的前胸部分。雄蟹是尖形的鳍，雌蟹是圆形的鳍。我们选蟹在买的时候，您选的时候您会找那圆形的，因为它黄儿多。所以画那个角度的时候，这蟹就是半侧立，比相对现在这个角度要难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个，我用另外一支中号笔，我调点淡墨，我先勾一下，啊，找一个位置，什么位置？先看，这时候看构图了，右上方吧，啊，好，那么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做一个圆形的那个雌蟹的那个胸鳍，我们就不画了，因为它跟外壳有点接近。我们找一个有变化的，那就画那个雄性的啊。好，这是它那个从底下往上看，它立起来了。然后我拿起那支中号笔调浓墨，还要画它的蟹螯，因为这时候我们没有画它那壳，我们就得看它的点来决定它的大小。所以这个蟹螯可能这儿有一个，这儿有一个，两个重墨，啊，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吸点水，吸点水以后，调点墨，开始画它的两侧的胸足。按照这个几道，这是应该4道，就是每一个腿的根儿都有这么一道。但是我们画的时候，有的时候可以最后画一条线表示4道，比如这将来有一条线，我们就不画了。因此，我们就只要衔接的相对准就可以啊。好，然后画它的螯的角度啊，冲上，然后继续调墨，画它的这几条腿的位置。好，画好，然后吸点水，调点浓墨，单画它的前面尖端的甲。好，最后把它的复眼点上。有的时候下半部因为它角度的关系，可能漏了一点壳的边儿，这笔就可以虚一点，可以宽一点。如果不是，就可以窄一点。哎，这是另外一个角度的蟹。这个蟹就是从下往上看它，它立起来了。3只蟹画完了，哎，墨色不一样，透视不一样，组合关系不一样，组合关系造成的墨色前后不同，浓淡有变化。那么这张画，我们得把它画成一个完整的东西，是吧？不画完整的东西，我们就觉得好像在构图上不完美。提上款算完整了吗？也行，加点色儿吧。它在什么里边待着的多？在草丛里边，水里边有芦草，其他的水草都可以。好，然后拿中号笔一支，或者大号笔都可以，调点黄，调点花青，形成了这个绿色。在草丛里边，这个蟹我刚才讲了，爬得非常快，走得非常快，它穿得很快，很灵活。因此，我们这个草为了甩出某1、2只蟹做构图的虚实关系，我们来研究它。比如说那只蟹在上面，右上边的是吧？这2只蟹在下边，这2只蟹的墨色感觉很舒服，组合构图也好，这个草就躲开它，躲开它。你看，躲开它，别连得很近。啊，这草一上，你看上去，行笔，你看这种长草，哎，有点绿就好看，是吧？齐派画画很讲究留白，我们在画蟹，既然是也在研究蟹的变化，我们尽量保证蟹的笔墨在画面里边充分，画面感觉
东西不在多，而在于精。这时候我这草就不要满处做，不许两边都画，但是这草可以穿呢，从后边穿，从前面穿都可以，前面穿都行，压在这个蟹前头都可以，直接穿过来，这都是正常的。你看穿过来，这样的画面就感觉丰富了，有那么几笔，画面就显得好看，啊，然后再吸点水，调点淡墨，我们再随便点点胎点就够用了，胎点可不要太多，是吧？它也是创造画面构图和虚实的，啊，这个胎点的颜色可多可少，啊，就是说有的时候薄一点，有的时候浓一点都不要紧，画面就有气氛了，这个画面才相对叫饱满了，这空白都不空，很舒服。如果有的人说了，说老师我还想让我这个草再出现一两笔淡的，那更简单，您就吸点水，用您笔中的这个淡色，您只需要在原有的您那构图位置上，您擦上几笔淡颜色，加上点淡墨都不要紧啊，这画面就齐了，就不需要再画层次感了，齐了，画面就很完整了。这张画我们现在就把它的字提上，然后老师再给大家介绍一下，画一个小静物怎么画这个蟹啊？先把这块提上。如果您这构图跟我这相似，最好也是按照这个思路提，不要提太多字，太多字以后它破坏画面啊，这样比较舒服啊。然后一盖章，盖好它的右下角的压脚章。好，大家可以把这张画暂时放在旁边啊，我们重新拿出一张小纸，用这张纸说什么？就是我们画蟹当中，大家除了掌握墨的变化，有时候还需要画点有情绪的东西。你比如说画一小的静物，这蟹蒸熟了，都变红了，也很好看。然后我就用中号笔吸点水，先蘸点黄，再蘸点大红，调一下，就这个颜色就非常亮。那蟹蒸完了以后，鲜的那种感觉就有了。然后怕它太跳，我才笔尖蘸了点焦茶，就目前这个色儿就可以。如果您身边不是这个颜色，您记住一定要有朱标颜色，再加点赭石也可以啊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画蟹的方法我就不用细说了，因为大家都知道了。我们画这个红颜色，大家看啊，然后因为它在盘子里边，我们当然注意这个蟹。现在这蟹是死蟹，可不是那活的了。我们蒸这个蟹的时候，有的时候蟹是捆着的，有的时候蟹是散着的。不管它怎么样，我们就简单的把它的结构体现一下。啊，这边也是让它的感觉，让人们感觉这个形态就是蟹，啊，甚至还可以搭了一条腿，这就是死蟹。再画一个，这就不要再调色了，因为要求色要有变化。大家看到了，好，同样画好，有点飞白，像现在我这笔这样飞白都不要紧，这都不是问题啊，搭了一条腿，这都不要紧，是吧？哎。这都不是问题。好，两只红颜色的，然后用这个笔蘸点墨，稍微蘸点墨，我们来体现一下它的蟹螯。这时候我们拿黑的画或者淡墨画，会感觉它有墨色变化，包括这个硬甲都是随便画两笔就可以，不要画那么具象，是吧？眼睛一定要点上，因为它这时候结构还具在，是吧？不能丢结构。大家看到了两只，然后我们把它处理一下，蘸点墨，我们把它画成一个盘儿，我们把它画成一个盘儿，一勾，一个盘儿出来了。好，我们把这盘儿点点颜色，这不还有绿的呢吗？咱们也别浪费了您笔中的这个色儿啊，弄点花青，把它一填。您看这个结构关系就出来了，情趣也有了，是吧？
你做一个写意画，画点墨的，画点颜色的，哎，仿佛您兴趣更会高，怕阴您就吸一下，啊，很好。然后有的作者在做的时候，为了让他这画面情趣更高，还在这个地方已经吃过的腿儿画两个，啊，已经折掉的腿儿画两个，啊，这都可以。画面有了，缺黑，咱们就画点其他的；不黑，不缺，我们就算了。现在我为了让这张画完整，大家也跟着我画到这儿了，咱们就把它很快的画出一个效果。比如缺黑，我在这儿画一个黑的，画一个弧，你看，啊，您这画不就有意思了吗？您这画就有意思了，画一弧，哎，这不就有情趣了吗？然后为了构图需要，这儿再画个杯子，是吧？画个杯子，画面就完整了。您愿意再处理其他的，那是另说。但是我给大家介绍了，如果你画红颜色的，就是这个色。这样墨的说了，红颜色的说了，画蟹的方法您掌握了。我想您在下面画的时候，就心里多少有一些感觉。所以今天通过画蟹，让大家对笔墨加深了一次理解。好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